求仙者造好薄暮舟的那一晚，蓬莱仙岛的海市蜃影突然熄灭，航海图上朱砂汇聚的航线如血管断裂，化作闪闪灭灭的萤火虫群，飞向内陆深山。求仙者气急败坏，内力劈碎船桨，怒吼：定有妖物窃取我的仙缘！他急追萤火虫，闯入终南山深处，想不到竟然撞见千年来所有失踪的寻仙者，他们的骨骸与藤蔓交融，正以化石的姿势对弈残局。最苍老的骸骨开口，合谷开合，撞出钟鸣：你在找这个吗？指节点向岩壁上的青苔，那苔痕正缓慢生长成黄庭经的篆文。求仙者正看见自己准备了3年的辟谷丹在袖中发芽成灵芝，桃木剑的剑穗与蛛网共振出云集7000的吟诵。原来他每夜擦拭的罗盘，指针始终指向自己的膻中穴。那具指点青苔经文的骸骨，忽然将自己的肋骨拆下3根，掷地成卦。历代求仙者皆困于他度与自度的残局。求仙者凝神看去，满地骨骸竟是活态棋盘。最惊心处在齐平天元，两枚对峙的将帅竟然是陶弘景遗失的流银药杵与葛洪道观前腐朽的捣药臼。他们厮杀1000年蹦出的火星，溅到岩壁上，形成了真告的暗黑批注：该你落子了。骸骨拈起自己的指骨，骨节逐渐透明时，暴雨骤然降临，所有骸骨自动组合，形成拱形穹顶。肋骨间悬挂的雨珠映出一幕一幕奇景。历代方士炼丹的炉火，燃烧的材料其实是他们的执念，而传说中的仙党蓬莱，不过是某位修道者作画时颅骨内闪现的海市幻境。还要出海吗？老骸骨闷。求仙者低头看掌心，当年道士赠的碧水符墨迹早已褪成掌纹。他突然撕碎符纸，抛向山洞，碎屑一落地，立即化成青铜鼎器。鼎中沸腾的不是丹浆，而是他童年记忆里母亲用晨露煎药的苦香。黎明雨停，骸骨穹顶化作桃花，纷纷飘落，每片花瓣都刻住半部修仙诀。求仙者盘坐石上，任高涨的溪水漫过足踝。原来了望成真，无非是把彭雷住在丹田，将北斗埋进涌泉。当采药人发现他时，岩壁上浮现心计：跨海者溺于浪，寻仙者困于途。我坐处即3岛，呼吸时即10洲。而那艘腐朽的薄暮舟，正在他泥丸宫里扬帆，航向无涯无边的细胞宇宙。